你也拽姐没来，他肯定又在偷懒了。我们送他一首歌吧。嗯，你是懒惰虫，你是懒惰虫，你的一身都是痛，又是眼睛痛，又是肚子痛，你的一身都是痛。出个头，向左向右摇摆。嗯，然后呢？搞错了，再来。向左向右摇摆。哎，小朋友，你们喜不喜欢《哎你孤身走暗巷》？不喜欢。那逆战呢？看吧，逆战，逆战来呀！这个可以安排吗？